Hello。Hello。上哪去买沙发？你想上哪去买？上商场呗。上哪商场？前面不有那个家居商城吗？我想的就是说，不行，咱上旧货市场去买不行吗？非得上上当时。旧货市场。嗯。买旧的，新家安个旧的好吗？不是旧的，是上旧货市场去买，那里边有新的。我寻思上那里边不便宜吗？省钱吗？给你，翻新的，纯新的。你咋知道它是纯新的？我去过呗，我家那个沙发就是跟那个地方买的。我之前上那个大商场，那都是大几千上万那沙发，跟那里边就很便宜，就三四千块钱就能买一套好的，质量还好。那质量它有保证吗？大商场它都有质保的，上大商场去买东西。是不是让人感觉还挺高大上，还挺好的，这个比较正规。你上二手市场去，会不会都是些小作坊啥的，还是二手的翻新的啥的，不好呀？你买这个沙发你是给谁看的吗？是说，哎，我这个商场是在哪大商场里边买的，在哪哪买的？他有什么用？能给你省钱，不就好了吗？你又不是说是什么哎什么大老板啊什么什么东西，我就要好的，我就要那种贵的，那种大商场里边出来的那种好的。我就是想就是说怎么样省钱再怎么样来。他确定质量啥能过关吗？质量有好的，有便宜的，有贵的，咱可以说去挑，可以去选，是这么样。这现在没多少钱，就是咱能省一点是一点，这把钱花在刀刃上是不是？那看你的吧。那我去哪儿就去哪儿，反正不好我再商量他们，还不行吗？啊，行行，这不都是卖二手东西的吗？这能靠谱吗？哎呀，你跟我走就行了。旧货市场是？对，旧货市场，别小看旧货市场，这旧货市场里边有好多都是新东西。沙发的那个墙，那头到那头是三米三。三米三，那咱就买一个三米三以内的呗，三米二五、三米二。问伟卖沙发专业的。行。哎，买个这个小鹿吧。买个干嘛？放家里边呗，多好看。不打开。放那个门口那块儿。没有地方。换鞋，然后穿它多好。没地方放。行。太小了。你先看款式吧。要不你先给我买个大家了，然后咱们大房子，然后。先看，我看这没有好看的呀，沙发。我想买个沙发床。沙发床啊。你整个是床的那种。为什么要买沙发床啊？到时候你住好，你去住的时候让你住客厅啊，住沙发呀。我这么那样小沙发，你躺着太委屈你了。展开还是个床，你看那伸展开。不是两个卧室吗？是啊。嗯。我住一个。啊、嗯。你儿子住一个。我妈住一个。然后你住沙发。我儿子住厕所。他更委屈，还不如我呢。对呀、啊。你先看看这款式啥的，有没有你相中的颜色了或者什么？你不是喜欢那种稍微轻一点色吗？这样轻色不行吗？这样的不行吗？你喜欢这样的吗？行啊。这个沙发是多长的？这个三米六。三米六的，有没有短点的？可以定做。可以定做。三米正好是三米三的空，然后那定做多少？你要不留不放东西，还得做三米二的。看好了吗？我想买个床呀，让你躺着。床？为什么就非要带个床那种？那多丑啊！像那床什么一拉开是个床，不睡的时候再给它塞进去，啊啊、没有用，一点用没有。那不怕委屈你吗？睡那么小沙发都这么翻身。我感觉那种沙发床不如这样的沙发多好。你看看呗。好好好。哦，现在不买，我再看看，看好了再说。这份多少钱？你要多大尺？三米二吧。我给你按到2600。两千六。保多长时间？五年起保。啊？五年起保。五年起保。就是这种的也能做。所以你只要是就是我们看好款式，然后你都可以做上，啊，留个电话，留个微信，到时候你看上面有图片那种好看的图片，你发过来让他给你做就行了。哎，你在这躺着干啥呢？
你老家哪的？河南。河南的，咱那是老乡。河南信阳。商丘。也不大远。嗯，不大远。也有你电话了嘛，是吧？然后到时候给你打电话哈。到时候把那个图片什么的，然后看做什么样的，给你发过来。好。那走了，老乡哈。谢谢好嘞。嗯。好嘞，拜拜。定下来得了，就别看了。先去商场去看看，我们看看款式啊、质量啊，各种方面。反正现在也没掏钱，多看看是不是啊？然后我们不也希望花最少的钱，然后买最好的东西吗？啊，我的意思就是说，那个大商场就不用去了，然后咱搁这地方，你找个好看的图片，然后咱就定得了。他要2600，说还能便宜，这样差不多就是2200-2300，我感觉就差不多。咋的？怕换钱啊？上大商场？怕让我？没有，没有。不用你掏钱，怕啥？就是去看看。我没说。那你逛累了？没有。逛街累了？那你要不想去逛，我就自己去逛也行，每天叫着我姐去逛也行。不累呀、啊？你怎么这么样呢？把我想成什么人了？那逛一会儿我就累了吗？我就是说给你一个好的建议嘛。我又不着急，你着啥急？皇上不急太阳急。我就喜买东西，我就不喜欢磨叽。我感觉差不多，一个沙发又不是啥，看好了，然后就想买就买，想定就定呗。那我不想多看看吗？我买沙发不花你钱，我买啥也不花钱。走吧，走吧。我不是说是你花我的钱，我就是说给你省着钱嘛。我知道啊。我就怕你成天的傻乎乎的，成天就买这买品牌的，又买啥的，没有用，就差不多的2000来块钱就差不多了，买一个就得了，就不要哎来回来逛了。那我不得买喜欢的吗？行，我陪你逛，行不行？走吧。你上哪我都陪着你逛，好吧？走了。好。我考虑沙发。哎呀，别人考虑了，买个沙发磨磨唧唧的，成天的，给你花个30万-50万似的。你买个沙发3000-2000的，你买看好就买就行了呗，成天买个东西磨磨唧唧的，烦死了。好，好不好？好，我要自己快点办吧。对，差不多就上那地方买一套拉回家就行了。好。好。嗯，行，你去上班吧。你看好不好？拜拜。什么？好啊。啊。